来到第三棒的张玉成，持续来挑战部长在中华职棒生涯的第一份打点。这一球打击出去，在左外方向的飞球，上看台两分炮，部长炸裂！中华职棒生涯的首支全垒打，在生涯的第四场比赛出现，恭喜这两位球迷！哇，你们的礼物可以拿到手软了，生涯。在中华职棒的第十五打席开轰，李正敬礼，部长好。哇，这个时候大棒一挥啊，左外方向的两分打点全垒打。哇，这一出手大概就是知道有了。对，没错。那这也是偏中间稍的一个速球，被张玉成所掌握住了。是。部长也不留情了，马上把球夯上左外方向的一个看台。张玉成生涯的首轰出炉，是一发两分炮。来看一下范国成这一棒也咬得蛮扎实，在中间方向的飞球，结果呢是进到了中安手的手套里面，遭到了截杀。结束，凤凰将在四局下的攻势，这个败局大有斩获。最大的亮点就是部长开轰，现在打出了中华职棒生涯的第一支全垒打。再次恭喜这两位球迷啊，太幸福了。